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安全。面干加水，水多加面。加了，加面。你给我住手！哎呦，你干嘛？大半夜的不睡觉，在搞什么飞机？人家想给自己做个奖励吗？你会做个屁！等着，这臭小子一天为了吃面条绞尽脑汁，把家里弄得乱糟糟的，被老妈发现了，我又得挨骂。话说面条有这么好吃吗？臭小子都吃不腻。好了，不说了，先把面发上，再拿出超好清洗的小熊压面机，30秒快速出面，配备5个魔头就能做出不同的面条，无限设计好操作。压好的面条煮熟捞出，炸个葱油，浇在面条上拌匀后，再摆上老弟的鸡蛋，撒上配料，噔噔，又是完美的一餐来了，老弟。哇，好香！急什么？这个呢？这明明是我准备给自己的奖励。嗯，给你给。口感筋道爽滑的面条浸满了葱油料汁，浓浓的葱香味在嘴里散开，自己做的面就是好吃。午餐肉条炸得脆脆的，内里软糯咸香，裹上我的葱油面汁简直绝了。对了，这小子老说奖励，我等会得问问到底是什么奖励。老弟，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没什么特别的日子了。还奖励自己，今天我瘦了0.1斤，奖励自己吃的好的嘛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安全。老姐，想约我去秋天的第一场露营。咦，我年纪大了听不得这些。人家有事拜托你嘛。有这个拜托我。露营要自己做饭吃的，你能不能教教我？就这，跟着我去厨房吧。难得看这臭小子这么认真，为了不在小红面前丢脸也是够拼的。那就教他2个手残党辟邪套餐。哎呀，不说了，做饭做饭。先把菠萝处理一下，再拿个空碗出来调个炸糊，菠萝裹上糊糊下锅炸至金黄，捞出装盘，撒上我的秘密佐料，噔噔，就问你们尝不尝？来了，老弟。呀，你学会了吗？不得不说，没学会。算了，你多吃点饭补补脑吧。糯叽叽的炸皮裹着泡菜和冬瓜，好好吃。麦片包裹着酥酥脆脆的菠萝酥，一股浓浓的奶香味直冲味蕾。对了，老弟，露营你可以带上这个精锐营养麦片啊。这个可以直接拿水冲泡着喝，嗯，奶香浓郁，细腻顺滑，还是小时候的味道。耶、yeah, ，这主意不错，闻起来是挺香的，还是独立小包装，随身携带真方便。那是，不会烧水你还能干吃呢。奶香十足。老姐，你这个奇亚籽的燕麦片能不能给我多带几包？说不定小红也喜欢这款零蔗糖的。不给，这是我的，除非。那就别让我不喝。哎呀，哎呦，这可不关我的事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安全。老弟，敢不敢接受这个挑战？无聊死了，别耽误我打游戏。挑战成功的奖品可是新款皮肤哦。啊，我报名，我报名。报名费100。给给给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做夜宵。今天就做一个老弟最爱吃的夜宵，外加上我的独家夜宵公式，就不信他能忍住一口都不吃。拿出我的3000公斤炸锅系列，几分钟就能轻松搞定老弟爱吃的小食拼盘，无需解冻，一炸到位，给他们摆个诱人的造型，噔噔，馋人套餐出锅，来了，老弟。嗯，好香啊！来试试我新买的3000空气炸锅系列。我不吃，休想诱惑我。哼，过了这村可就没这店了。别想蒙我，打开美团买菜就能立马下单，折扣超多，10块又快捷。明天我自己做。臭小子，你不吃我吃。嗯，又是猪后腿肉做的烤串，饱满多汁，好 Q 弹。这小酥肉酱香酥脆有嚼劲，再来口鲜香肉足的炸肉丸和菜香四溢表皮酥脆的素丸子，还有这饱满丰富的春卷，搭配上烤鸡串，好绝！这么香的夜宵，这小子居然忍得住，我得想个办法让他吃一口。弟弟，吃一口嘛！不吃，这挑战我赢定了。小飞棍来了！哎。吃了，这个月夜宵你包了。凭什么？凭你千姿万样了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开心。糟糕，又饿了。幸好老妈去外婆家了，去看看老弟睡了没。啊！你吓我一跳。姐，等外卖到了。那我去拿。老弟，你点的什么？夏天蛋蛋和小龙虾对配啊。那我先替你尝尝。周某鸭新出的虾球，一共有2种口味。先吃一盒蒜蓉口味的虾球，一打开就有浓浓的蒜蓉香味，简直就是蒜蓉爱好者的福音。轻轻一扯就掉了， QQ 弹弹的龙虾肉我太爱了，蒜蓉味超浓郁，
适合不怎么吃辣的人，再来试一试香辣味的，开盒即食也太方便了吧！龙虾尾的肉质新鲜饱满，香辣味的越吃越上头，夏天吃小龙虾太爽了，好吃到缩手指。吃小龙虾当然少不了面条了，倒入香辣味的虾球，再倒入火鸡面酱料包，解锁小龙虾新吃法。面条裹满了黏糊的酱汁，加上香辣味的虾球，王炸组合嘎嘎响。夏天的标配当然少不了冰果露，这是什么神仙搭配？够辣够爽够过瘾啊！吃饱喝足了，还不快去洗碗？晚安，马克巴克。凌晨一点的姐弟卧室。安春，哎，开学了真穷啊！干嘛？老弟，今天想吃点啥？就想吃点家里没有的。对了，我要吃刺身。只要您这个到位了。真的，刺身也行。没问题的，老板，不就是刺身？小 case 了，还有我不能搞定的事情，你们等着瞧吧。天气慢慢冷起来了，我不爱吃那些凉的，做点热乎的给自己吃。趁着小帅锅不注意，多放点芝士碎，再摆上鸡块，再翻面分割成小块，凉面脆脆的就能起锅装盘了。咱俩煮的夜宵必备暖暖火鸡面，拌匀酱料后捞出装盘，噔噔，就问你们馋不馋？来了，老弟，我都吃撑了。大晚上的，你先吃点热的暖暖胃，吃完了再给你上刺身。哦，真是贴心的姐姐一枚啊！吃你的饭吧。奶香浓郁的芝士和我的咸香鸡腿肉，外面皮脆脆的，内里的鸡腿肉软嫩多汁，再嗦一口我最爱的火鸡面，每一个面条都涂满了火辣辣的酱料。这会儿先开开胃，等会儿还有刺身拼盘呢。一不小心吃撑了，我还能吃，快上阵的刺身。脆脆脆，少不了你的。水果拼盘。生蛋后煎，不行我再给你加点酱油。你把钱还我。